范闲把金榜换名的事捅到圣驾前了。那不止，陛下把这几年的舞弊案都丢给他了。可金榜上冒名的，毕竟是你的门生。母后，我觉得范闲说的对，这事不是我安排的，终究是隐患，莫不如光明正大。至于门生嘛，也不差那一两个。话是这么说，终究落了你的脸面。我哪有什么脸面啊？你是太子，正因为是太子，才要不得脸面。人呢？啊？人？不是都让老邓带着去封考院去了吗？你瞧这脑，来给我吧。别，大人，我不累，我都抱会儿宫里的东西。还得辛苦你去给邓子岳传个话，春闱放榜，一刻不能耽误。哦，那榜单呢？自然要把杨万里的名字改回来。那谁改？不会吧？不是，这么多字儿啊！啊！咱不就把这个名字一划，写上杨万里3个字不就行了吗？哦，道理倒是没错，毕竟是金榜嘛，直接在上面修改涂抹，有失体统吧。是哈。可是这万一我错了一笔呢？祁年兄，凡事还是多往好处想。有什么好处？比方说，手抄金榜者，从古至今唯祁年兄一人耳。那是啊。可是我这，不，这万一错了，哎，老邓，还是你来吧。哎，使不得。大人是吩咐，您错了。不，你的字儿比我的字儿好。那我命也好呀，我不用做这事儿。按理说，此事该当礼部的人动手才对。大人说了，这放榜之事啊，年年都是礼部来做，他们也累了啊。今年呢，就让咱们医处替他们分担了。可以用不着这么大一张榜。大人还说了啊，这届春闱啊，要的就是个公平。之所以用这么大的榜，就是要昭告天下，公平。对。那既然这么重要，应该大人亲自提笔才对。你这话能不能过脑子啊？大人那笔字儿，啊，哎呀，确实是，大人亲笔的话会伤了自家颜面。哎呀，再说了，大人现在正忙着呢。陛下把这些年的春闱舞弊案，都扔给大人了，大人正查案呢。都是些陈年旧案呐，从何查起？不是你能不能不说话呀？
我这万一写错了呢？我也是担心大人嘛。在牢里查。牢里？哪里的牢？咱医处自己的牢里，别说话了，行不行？哦。哎呀！哎呀呀呀呀呀呀！看看歪没歪？秦天兄，无从判断呀。这看不出来吗？伪师看不出来呀。就这么着吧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陪我爹呀。不是，我是说医处的地牢你怎么进来的？我跟王启年说了，老王就让你进了，一开始不同意，然后呢？后来我就问他，我说我回来京都算不算是暗中行事啊？那当然算。他也是这么说的。然后我就问他，那既然是暗中行事，目的不就是不被别人发现吗？那我待在地牢岂不是很合适？你这什么话？居然很有道理。然后我又跟他讲，我说范闲求我爹做事，事成之后，万一他要杀人灭口，我要是跑了不合适啊，所以我要跟我爹待在一起，待在地牢里。如果你真的要杀人灭口，大家都方便。爹，然后王启年就让我进来了，喝茶。你就不怕我真的杀人灭口？你不是那种人，这么信任我？也没有什么信任不信任的，我就是想跟我爹待在一起。老夫也要感谢小范大人，把我从刑部调到医处，在这里住着，舒服多了。待几天就放你出去，放心，不灭口。其实，这些案子我多多少少都知道一些。能查吗？查，是能查呀，但是查完了，又能怎么样呢？说到底，能往城卫里塞人的就那么几个：太子、皇子、长公主、林相、陈院长，还有军部老秦家，这几个，哪个能治罪啊？放心，我不傻。没想要把这些大人物拉下来。小范大人明鉴。背后的动不了，还有办事儿的。从中调停，收取钱财，这样的官员也不在少数。动一批吧，最起码几年内让动了心思的人知道害怕，这样公平多少也能保住些。要查办事的，差不多都是礼部的。礼部清官多还是贪官多？大人，你觉得拿多少银子算清官啊？郭先生莫开玩笑，是大人先开的玩笑。那就一个一个查，犯错的都不放过。那既然这样，我给你列个名单。这些人办事毛躁，从他们开始会简单些。麻烦了。其实这案子最重要的是那些苦主。什么苦主啊？那些被诬陷的、被收买的、被改名换姓的考生们，他们就是苦主。办案嘛，总得需要原告嘛。多谢郭先生提醒。不要谢我，
是天下学子，该谢小范大人。严重吗？扫清积弊，还天下读书人一个公平，再怎么些都不算重。谁找我？往门口。小贤贤，太保，快进来！你出来吧！你进来！你出来嘛！你进来吧！哎呀，你就出来吧！你进来我就出去。我进不去，你快出来嘛！快快！刚才叫你进来，你怎么不进来啊？不行的，这里是你办差的地方，如果我进去做错事的话，别人会笑话你的，你就该没面子了。胡说，谁敢笑话你？进来看。不行啊！我就来看看你。谁带你过来的？袁先生啊？啊，就他一个？袁先生陪着，爹放心。那肯定的。小贤贤，你现在有时间吗？爹要请你喝茶。世伯要是找我，随便找个人叫我一声就行。干嘛还让大宝亲自跑一趟？大宝他自己也想你啊。大宝性子纯真，难免会受欺负。以后麻烦小范大人多照应着点啊。话里有话。大人，您想多了啊。老夫还有些杂事要办，麻烦小范大人陪着大宝回府。你忙你的。放心，就算你不说，我也护着大宝。袁先生今天怎么回事啊？古古怪怪的。是不是因为他的唐人太小了？有可能。陛下让你查近年春闱舞弊，消息传得这么快？不瞒你说，这些年往榜单里塞人的事，我确实也做了不少。真要查，第一个查我就行。别看了，没试探。说真的，这能怎么真啊？你接手此事，转眼间全城传遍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陛下要让你借机扬名，为接手内库做准备。我知道，今日上殿，陈院长提醒我了。那你怎么办呢？真要查，查谁？查谁都是祸事，不小心就会树敌无数。既然如此，不如就查我算了。我提前弄几个人，到时候扔给你。一来给陛下有个交代，其次我能替你护着点儿。做官嘛，过于悍勇，下场堪忧。世伯真是如同蜡烛一般，什么东西？燃烧自己，照亮了我。乱七八糟，什么歪理？还没来得及谢过世伯，春闱那天，你也替我考虑着。你自己做得很好，我的这些安排，你都没用着。这份心意一时难得。我这个辈子，一人之下，既然能护着你，就多护着些呗。啊，总得给你些时间，待你抽枝发芽，亭亭如盖，就该靠你护着林家了。绝不相负。也不必如此认真。
我也不会这么快就退，你且安心，万般烦扰都有我在。哎，那袁先生去哪儿了？我等着他下棋呢。要是我悔一步，这盘棋我还能赢啊！袁先生不是办事儿去了吗？办什么事啊？不知道，不是你安排的。去见男的还是女的？这我哪知道啊？这个袁先生，瞧上去一本正经的，我早猜他道貌岸然了。哎，你说他会不会在外边藏着个偏房啊？你有没有偏房？没有，我心里只有榜。死离离没有，给改进去了。那就好，明天照常发榜。不，您不看一眼呢？没这必要。不，这么大的事儿，信得过你？哎呀，就大人这话啊，王某就像是沉舟处见浮木，寒冬中遇暖阳啊。行了行了，少点套话。哦，大人，您让我查颍州的案子，查清楚了，这当年呀，的确是陈家被灭满门。知道了。还有，就是您领旨彻查舞弊之事啊，这已经在这坊间都传遍了啊。您，小范大人啊，现在在这读书人心目当中啊，那就是济世之才啊，亘古之光啊。有点过了吧？就是这些传闻它好像都是从咱们院里边传递出去的。那就是陈院长的差事，陛下的指使。哎，大人，您说这是不是想借春闱之事，让您领袖文坛呢？我是真看不出来，我这样一个孤臣，却养这般的名望，陛下到底是想做什么？老王啊，平时遇到其他人，我觉得自个儿挺聪明的，可唯独遇到陛下，是真看不懂啊。陛下，范闲已然接了春闱旧案，证人可以随时登台。陛下以为什么时候可以安排？别影响放榜。明白。放榜之后行事。这旧案背后的事儿，范闲接得住吗？他没得选。你们也不帮着出主意。陛下没有旨意呀。你又不是木偶。臣愿意当木偶。你投了9支箭了，都没中。好，朕再赏你1支。你刚才不是说一切听朕的旨意吗？来，朕命令你，此箭必须投中。臣不善此道。投。陛下，中了！
都这个时辰了，陈院长辛苦了。我瞧着陈院长您今天心情不错哎。侯公公也看出来了，好眼力。过去吧，我送您出宫。这段路我认识。不忍心者，牵绊，物累而已。别急，以您的学识，一定肩膀的之名啊！我这东西怎么能那么小？不要再。师兄，现在看书是不是有点晚了？有道理，师兄啊，来了。程家林呢？人这么多，不知道挤哪儿去了。不妨，他肯定在。二位，跳过礼部，监察院直接放榜，史无前例啊！小范大人整顿吏治，我大清必当焕然一新的。杨万里，这是杨万里吧？没错，就是杨万里。你确定？确定。兄，我可是早就听说了，监察院这次放榜，就是为了把他的名字加上去。本来就是他，被别人给替了。小范大人觉得不公平，这才闹得这么大。兄，原来是这样，听了什么消息？怪不得，我就说史无前例啊！这，街巷传闻不可信的。小范大人进宫见驾是为了你呀！街巷传闻，你们知道是谁亲手把杨万里的名字给加回去的？谁呀？小范大人，是陛下，陛下连夜执笔亲自改的名字。听谁说的？都这么说。哎呀，小兄，我哪会有这么知大运的人？都是你不惭愧。来了，来了！大人来了！祝各位心想事成！要松绑了！在哪儿呢？公示第5名，特别靠前。卫士榜单，这不分高低，都一样的。想喊就喊出来吧！呀！你们看看这3个字，是不是跟其他几个字不一样？好像是啊，看起来特别雄浑呐。绝对陛下亲笔，看来这次榜单是真的公平了。全完了！寒来暑往，屡试不中。我的命怎么那么苦啊！大爷中了！大爷，别白中了呀，大爷！侯兄啊，你也靠前啊！侯继承啊！我儿子这也有情况啊！接着找你，找嘉林。没关系。程嘉林，程嘉林，中了！险些看漏了，中了就好，中了就好。师兄，是战力，是战力，是战力。
莫要着急，也许是看漏了，再对一遍。对，再过一遍，再过一遍啊！二位仁兄，恭喜二位仁兄啊，金榜题名。潜心苦读，下一次必当高中。承君贵言。杨兄，现在榜单已出，尘埃已落定，该去拜访小范大人了吧？哦，那是自然。既然榜单已出，现在登门拜访，就再没有别的顾虑了。我现在就去询嘉玲。嘉玲啊，你中了，唐嘉玲。我也同去吧，虽然未中，也该上门拜谢。那是自然。咱们再练习一次啊！不用了，已经练了很多遍了。来了。3、2、1，见过，见过。小范大人，你俩也不齐啊，赖我。上次见面有说有笑的，怎么这会儿这么紧张？上回可不知道您是小范大人。对，小范大人也是人。小范大人不是人，小范大人是诗仙。陈立，怎么了？连着说。你们3个找我有事儿？小范大人监理春闱之职，对我等来说，当以门生之礼拜之。拜师投效。小范大人以雷霆之威扫清春闱之弊，此等魄力，当受此礼。我等4人心生敬佩，愿为大人效力。 4位。哦，程嘉玲看榜时被人挤伤，不能走动，他让我们代为转达对大人的尊敬之情。好，你们4人有3人上榜，虽然还有殿试定3甲，但你们如今已经能算是官绅。做事之礼不能白受，给你们准备了一些做官的道理，送给你们。我想说的全在上面，去吧。 大人，先生，学生告退了。先生，学生告退。石展立，你留一下。好好做人，好好做官。不愧是小范大人啊，还可以这样用词，言简意赅，意味非常。侯兄，你看这做人，可是在做官之前啊。杨兄，从今日起，我等便是范府门生了。你我互勉，莫要辜负了小范大人的期望。嗯。 大人，我没考上。我知道。
愧对大人教诲。用心就无愧。大人说的是。那大人留我，可是有什么交代？接下来什么打算？接下来这几日就打算离开京都，回家去了。你回不去了。石家镇一场火灾，全镇被烧。这是当地府衙出的报灾文书，你看一眼。这场火灾，只能求范大人来解。春闱之冤。这妇人的夫君，是上届春闱落榜的考生。此人才学卓然，本该高中的，可到头来被人冒名顶替，夺了官身，偏偏此事还被他知晓了。读书人咽不下这口气呀，便想着为自己伸冤。接着说。然而那冒名顶替之人，是朝中高官的门生。谁曾想这高官痛下杀手，害了这考生的性命。到如今，只留下这遗孀在世，他却还想着为夫君寻回公道。何宗纬，这件事情与你有关？我贺宗纬天良犹在。听闻此事之后，我便离开了京都，好不容易寻找到了这位遗孀，将她带了回来。大人，如今朝堂只有范大人您愿意为天下的学子做主，我只能将她带来见范大人。你为了这件事儿，春闱都放弃了？人命关天，义不容辞。你可否知道，那位害死你夫君的高官是谁？小女子知道。那就说出来。春闱舞弊，夺我夫君性命的，是当朝宰相林若甫。大人为民请命，天下敬仰。要论大义灭亲之举，普天之下唯范闲。范大人可为？无尘呐！严大人，严大人，找我。一个书生，一个苦主，告林相杀人灭口。案子我知道了，为何找我过来？死者住处不在京都，这案子得四处协办。不够。刑部、大理寺、京都府都得协办。人不能给出去。那当然，自然以监察院为主。这些衙门在哪儿，我都得挨个认。要不这样，跟各部打交道的事儿，你先帮我弄着。你想过没有，如果这案子是真的，你怎么办？长公主算是被你赶出京都，现在轮到林相，你怎么面对郡主？你想让我怎么做？把这案子转给我，我来秉公执法。你是怕我为难？我怕你徇私。谢了，不过这案子啊，只能是我。为什么？追查春闱舞弊是陛下钦定的差事，我无处可退。你觉得林相这案子，陛下事先知道吧？别这么想，太危险。你去哪儿？相府。这时候去相府啊？过来一个。慢走。哎，好嘞，好嘞，给你包起来。袁先生来了，您里边请，你们上座。来，喝杯茶，这茶真不错。是，新鲜的很。得多吃一点啊。袁先生，这边有上座。不必。
来盘牛肉。好嘞，就快，马上来。钥匙这儿。好嘞，一壶茶，2盘干果。好嘞，这要下雨？是啊，有。那边的窗户为什么关着？那下面是河，蚊虫多就关上了。哦，打开。哎。你打算就这么站多久？别愁眉苦脸的，年轻人不能消沉。有人报案，杀人灭口是吧？听说了。是您吗？少年扬起脸庞，前往他的月亮。人们笑他狂妄，人怎可不一样？白衣过泥潭，怎敢说不然？但凡银两有价，谁能真潇洒？我亲手抓您，无法面对婉儿；但我若是徇私，无法面对自己。还是心不够狠。所以是您吗？去年春闱冒名顶替，好像有那么点印象。好像，毕竟不是什么大事，用不着我亲自招呼。所以杀人灭口是您安排的？没有。治大国如烹小鲜，老杀人，这还怎么小鲜？不值当。所以您觉着这是诬告？倒也未必。我在官场混迹多年，门生旧故太多，自己都惹不过来。这么多人，良莠难辨，总会有坏的、蠢的。那时候办理春闱一事的就这些人，若真有杀人，从他们查起，或许会有个结果。真不是您？绝不是我。苦主是亲自登门寻你的？是。陛下才把查处往日春闱的差事交给你，命案就送上门来了，可真巧了。若是这样，这几个名字未必扛得住。这个案子牵扯很广，一会儿我们会护送你们去大理寺，等到了地方，该问的也得再问一遍。你们记住，在大理寺堂上，不必慌张，不必多虑，一切都由我监察院做主。听明白了吗？学生明白。奴家明白。
拉这个有什么用啊？闲着也是闲着。院长，若海来了，有事啊？范闲查案的事，您知道了吧？知道。林若甫为相多年，门生众多，要查他，靠年轻人不行。你刚才讲的这番话，他刚刚讲过。咱俩这话几乎一字不差。继续说。林若甫将来是范闲岳父，再怎么也不能让范闲去查呀。无论什么结果，将来让范闲如何自处，这话我也说过。你还说过什么？我意思，林相这案子要不换个人查。怎么没人？你这不闲着没事拉绳玩呢吗？我来吧，案子给我，我替孩子们接了。你这是何苦啊？他又不姓严。你让他接手监察院，咱们老一辈的，好歹要护着接。我看行。你一个户部的，就别管监察院的事情了。你接不了，为什么？人家点名让范闲，谁审还不是一样？监察院行事又不是儿戏，你让范闲查林若甫，这不就是儿戏吗？言之有理。你们俩还一唱一搭上了。这说道理呢？道理很简单，这个案子必须是范闲去查。天恩浩荡，你俩应该明白。这件事情救不了的。妇人，你何等身份，竟敢与相爷为敌？相爷与我有知遇之恩，此案今日被报。拿人！追狮子跑路！严大人，杀人灭口的证据啊！受伤了吗？监察院威名远扬，有严大人在，诸位在，百姓是放心的。严大人，那好像是袁宏道，林相门客。别好像了，就是他。
这年头，都把人当猪吗？退下吧。袁先生办道刺杀，未遂，这罪名可就坐实了。那是袁先生多年在我门下，撇不清啊。这袁先生为何要这么做啊？我还以为你会问我，是不是我主使的？您又不是傻的。真想不到啊，这袁先生这么多年深藏不露，真没看出他究竟是谁的案子？已经不重要了。大人，去哪儿啊？谢阳。不用停。是。信阳去，长公主封地。袁宏道是长公主的暗子。嘿，范闲办案，长公主下套，不管怎么样都是别人，和那位没关系。范大人这话，我就当没听见。你听见，我也不会承认。院长，黑旗都跟着了，不抓袁宏道吗？林相现在奔宫里去了，范闲也跟着去了。他凑这热闹干嘛？没有办法的事。这看起来可有点范闲大义灭亲，亲自押林若甫见驾的意思。林若甫为官多年，门生众多。这样一来，都会恨上范闲。不怕，恨我的人也很多。你多大，他多大，这能比吗？不用怕。林相数十年风波看尽，他还有什么不明白的？哼，这局面了，林相还能自保？他有的是选的。
范闲，待会儿见驾，无论我说什么，都别搭腔，当没听见。要不我还是别跟着进去了。那不行，你得在。要是能把袁宏道抓回来，让他承认是被人指使，或许还有出路。检察院真要抓人，早就把人抓回来了。二爷，老奴还在呢。我们说的话，你都如实报与陛下，这才显得坦荡。二爷，私下说不好吗？大公者向来无私。我刚才都交代什么了？一会儿陛下面前，无论您说什么，都别搭腔。陛下如果向你要态度，你就装傻。丞相，坦荡，无私。都记住了。接下来这出戏，你要好好看，用心学，将来就是你和陛下搭台了。陛下，丞相小放的人到。臣这般残躯无力国事，尸位素餐，心中难免惶恐，恳请陛下放老臣告老还乡。百病缠身。范闲，臣在。你觉得丞相说的是实情吗？回陛下，臣年纪小，看不清楚。你不是学医吗？学的是毒。会把脉吗？那倒是会。来，给丞相把把脉，看他都有什么病。回陛下，还行。什么是还行？从脉象上看不出异常。上年纪了，不算病症。丞相啊，你不是说你百病缠身吗？臣方才碰到椅子，陛下不是瞧见了吗？眼睛都不行了。哎，范闲，眼睛不行，这脉象看得出来吗？那看不出来。臣驾前失仪，若无眼疾，岂不是死罪？叶落归根，陈其骸骨，但求归葬乡土。丞相，你劳苦功高啊！你这一走，满朝的官员恐怕都不干了。陛下错了，这些年臣身居高位，享尽荣华，为国效力理所应当，怎敢言功啊？能说无过，亦是侥幸啊。有功有过，两不相欠。年纪大欠不起，还望陛下恩准。真是舍不得你啊！臣感激涕零。你若走了，谁能做宰相的位置？如此重任，自然是陛下权衡，臣不敢妄言。
可是举目望去，满朝文武，能有学识、有眼界的，恐怕没人能胜你吧？这真没有。若是有人强过老臣，这么些年，这宰相之位就不该是臣的。我要说有人能接我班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朕不识人呗。所以，陛下何等眼光，怎么能看错人呢？所以这个宰相的位置还是林相的。可惜我老了，陛下也不用担心。臣告老后，陛下可以慢慢找，慢慢选，总能找到最适合陛下的百官之首。林相，你的门下门生众多，哪些可以堪以重任？能否列个名册，朕日后好提吧？臣为官清正，不搞这一套。林相也会这一套，是吧？不敢。陛下眼光胜过老臣100倍，臣不敢。什么时候动身？即刻离京。范闲和婉儿的大婚将至，你不再等等吗？不等了，归心似箭呢。可惜啊。想问林相，此次返乡是否孤身而行？正如陛下所愿，臣孤身而返。臣那个儿子心智不全，千里迢迢远归故里，怕他意外，所以这个孩子就不带着了。范闲，大宝平日和你走得近，还得麻烦你来照顾。转天我将人送到你家，当然也不会亏欠你，吃喝用度全在里边。这倒是不必了。不能克扣饮食，这可有陛下为证。林相，朕送送你。陛下，这个老狐狸，临走还挖了个坑。史国真要告老还乡？会试榜单，杨万里被替换，结果又如何？礼部尚书郭征被陛下贬出京都，发放江南了。成为造假，就贬了一个郭征，这算不算不了了之啊？其实结果只有一个，让你彻查往年舞弊，借命案送我一程。陛下的幻象之心藏得够久啊！所以这一步一步，都是为了您。就是为我准备的。哎呀，我还想着，这为什么非要让你做剧中郎啊？
现在我看明白了，原来这春闱是为我准备的。老二以为给你下了套，结果被陛下当了出头鸟，借势而为，不着痕迹。陛下这借力打力的手段，真是炉火纯青。哎，你得好好学学。这可太难了，我恐怕学不会。哎，其实啊，也没那么难。说白了，君臣将相跟唱戏一样，唱念要真，心里要稳，就那么回事儿。我考考你，陛下为什么要让我列出门生旧故的名册来？您在朝中为相多年，人脉甚广，交出名册，选下一任宰相时才能避开您的影响。所以，我不能给。人脉是我立足的根基，我不交出底牌，就还有回到京都的可能。那陛下也不逼问吗？我刚才的意思就是，君臣之间就像在下棋，对弈时心要稳，落子要狠。大家都心照不宣。这些要是您不说，我是真看不明白。我再考考你吧，我为什么把大宝留下？为了我。这些年，我也积攒了不少人脉。我这一走，麾下的门生或许对你不满。毕竟这件案子是由你引起的，偏偏这种事也很难说得清楚啊。大宝留在我家，就不必解释了。陛下让你把我逼走，就是要你做功臣。我懂。你懂个球！陛下要的不是你要。我们做臣子的，最刺激的是什么？不就是跟陛下斗吗？我斗输了，接下来就该你了。师傅，小点声。行了，我要走的人了，笑笑不打紧。那个考生命案怎么办？什么命案？哪儿有命案？贺宗纬接旨。陛下口谕：贺宗纬身为学子，集才德智，皆有所长，其事难得，特有恩旨，免试拔擢，任督察院御史一职，即刻上任。陛下万岁！万岁！好好做事，陛下对你有期待。臣愿呕心沥血，拼尽性命，为陛下效忠。诸位，都请起吧，都起来，都起来，都起来。
严大人，今后你我同朝为官，多多照应。先把大理寺这一趟走完吧。什么大理寺啊？命案会审，你这就忘了？我告了，严大人。你当我朝法都是什么？严大人，您误会了。严大人，请吧。刚才拦路杀人，也算了。得饶人处，宜当宽宏。您觉得呢？哼。会议处，恭送严大人。这怎么突然就走了？说明京都谈判有结果。跟了一路，还以为要抓人呢。没谈妥，自然要抓人。那就是没事了。今天没事，未来看命。若海，轴，哦，轴都快掉了。你交给手底下修不行吗？这个东西不能交给别人，还得有人偷了不成？这东西不能别人碰。为什么？哼，藏着秘密。不就椅子安俩轮吗？能有什么秘密？范大人，您给搭把手。这行了吧？若海，那边，那边没完了是吧？我给你补工去。范大人，你还得辛苦一下。林若甫的事儿就这么了了？他为相多年，势力遍布朝堂，换了你怎么办？就这样的朝堂，你还让范闲接监察院？他接得住。若海，上对。你知道下一个该谁告老？你不能告老，范闲根基不稳，你得扶着。范大人，这还得帮忙扶一下。范大人，我就不该让范闲来京都。这是你我控制不了的事情。院长，修好了。
林若甫为相太久，你何尝不是一样？你就没想着全身而退吗？我还有事没有完成啊。什么事？我去给你找工钱啊。你今天的曲子弹得不好。这儿弹琴，心慌。大宝，别。住到范闲家里，要听话，要知道叫人。爹放心，大宝会听话的。把自己的衣服整理好，啊，干净一点，别跟别人吵架。如果受到什么委屈，就跟范闲和婉儿说，明白吗？爹放心，他们俩一定会帮我的。大宝，爹接下来的话，你可能听不懂，不过也没关系，你只要记在心里就行了。你记住，人是会变的，人是会变的，所以不管别人说什么，都别信。你只要相信范闲和婉儿2个人就够了，明白吗？只相信小贤贤和婉儿。小贤贤这个称呼以后就私下叫啊，有别人在，最好就别叫了。怕范闲心里不高兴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爹。小贤贤不会因为这个生气的。爹当然相信范闲和婉儿了，不然也不会啊。但是万一，爹只是说万一，有一天他们俩不那么喜欢你了，也不太爱跟你说话了，你就试着安静一点，自己跟自己说话，自己跟自己玩儿，你就全在那儿，慢慢的活，就好像玩一个尽量不打扰别人的游戏，明白吗？为什么，爹？他们为什么会不喜欢我啊？爹也觉得他们不会，爹只是说万一。我懂，人是会变的。大宝真聪明，就算有那么一天，也没关系啊。这世上没有人天生应该对你好。在世上，没有人天生就应该对我好。爹例外。爹例外。对，爹例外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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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小小的放在这里面，往里面放。快去上我爹那儿把大宝带过来。留一个位置。不行，